老板，今天天气很好，我东西都做完了，先走咯。好，我会帮你赶快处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大家都说出了社会做牛做马就是不能做自己，对老板来说，你的生活兴趣还是梦想，那都是工作以外的事。为什么要换工作呢？因为我想成为一个更好的人。我认为人生不应该只剩下工作，无论兴趣还是生活，对我来说每一个都该全力以赴。我要去追逐我的好天气，我要去拥抱我爱的事。老板，先走咯。工作有责任制，生活也该是责任制。现在我在国泰人寿，让梦想与工作一起前进。我们一起去寻找